狗狗，帮我买这件裙子。干嘛叫我帮你买啊？你又不是不知道，我没钱呀，就用你那个脸滴一下就付款了，多方便又不用钱。那什么，花花帮我。真是的，这一天天又要买什么？姐姐，这个，我要这件裙子，现在可便宜了，而且买一送一哦。那我也要买。买一送一，我送你一件。那我呢？买一送一，没有我的。花花，行了，买二送二，你们4个都有。那你呢？我不喜欢。姐姐，你说谎哦，上次逛街你看见都走不动道，你明明就喜欢。那要不我讲价，让他买1送4。